咳嗽是一种特别多见的呼吸道常见症状，出现咳嗽的原因呢，是因为患者的气管或者是支气管黏膜受到了一些刺激，从而引起的一种现象。一般来说如果因为感冒或者是过敏导致的咳嗽，那么只要通过适当的治疗，这种现象很快就能够缓解或者消失。但如果是一些肺部疾病导致的，比如说肺癌，那么咳嗽的症状会反复出现，而且还具有这几个特点：一、刺激性干咳。对于肺癌患者来说，在早期的时候会出现明显的刺激性干咳症状，大概有50%左右的肺炎患者会以咳嗽为首发症状，患者会明显感觉到咽喉部位有异物感，从而因这种异物刺激导致刺激性干咳的出现。肺癌患者在早期时一般属于无痰干咳。二、咳出血丝痰液。有大约20%到50%左右的患者当中，在早期时会出现痰液中带有少量血丝的现象，这是因为肿瘤侵犯到了毛细血管，从而引起的一种现象，但是这种现象并不明显，而且呈现反复性。三、咳时伴有胸痛。肺癌患者在咳嗽时往往会伴有胸部疼痛的症状表现，这种痛感并不明显，一般为隐痛或者钝痛，并且具有反复性与间歇性，尤其是在夜晚咳嗽或者是清晨咳嗽时，这种痛感会加重一些。这主要是因为肿瘤在早期生长时，使得邻近组织器官受到一系列的侵犯，从而引起的现象。四、咳嗽伴有气喘。尤其是患有周围型肺癌的患者，大概有40%左右的患者会因为气道受到阻碍或者是受到压迫，从而导致在咳嗽时伴有呼吸困难、气喘以及喘鸣、气短等现象。对于其他类型的肺癌患者来说，大约有10%左右的患者会以这种症状表现为首发症状。五、咳嗽时间较久。如果是因为过敏或者感冒引发的咳嗽，只要患者及时使用药物治疗，并且配合饮食、作息等方面的调整，一般在1个礼拜左右的时间，咳嗽症状就会缓解。但如果是肺癌导致的咳嗽，那么这种症状不会因使用任何药物而缓解与消失，而且会随着病情的发展，咳嗽症状会越发明显。一旦肿瘤将气管堵塞，患者还会出现金属音的咳嗽，所以一旦出现反复发作的咳嗽现象，一定要及时就诊，早期治疗才能最大程度的延长生命。